随着机动车保有量的快速增长，道路停车管理问题是一个非常大的难题。传统的人工管理模式以及半自动化管理模式需要依赖人员值守，出现运营成本高、管理分散、收费漏洞大、创收乏力等难题，已经无法满足智慧城市停车的运营需求。为解决静态交通的这些管理难题，实现真正意义上的共享停车，中科智博应运而生。作为城市级静态交通整体解决方案的提供商，中科智博为城市提供一体化智慧停车研发、设计、建设、运营实施方案，致力于研发并整合行业最前沿的各种高科技技术，研发设计出了智慧停车平板、车位锁，并建设了智慧停车数据管理系统平台——中科智博智能车位锁。AI 智能检测车位停车状态、太阳能储能，六大重点防护措施，强大的远程运维功能。路内及商业、小区周边通过安装中科智博平板车位锁，不仅有无人值守、低运营成本、提高经济效益、轻松管理等优点，用户还可通过小程序进行车位预约预定、停车位精准导航，给用户停车无忧体验感。通过平板锁，传感器精准检测车位停车状态，根据系统的设置时间、锁板和自动感应升降，并可根据车辆底盘自适应调整上升高度。离场时扫码付费，可使用多种线上缴费方式进行缴费，杜绝现金收费财务漏洞。停车报表每天定时精准推送，针对不同级别的管理层形成不同级别的 PC 端和移动端报表，各类数据随时知晓。通过停车大数据分析，方便城市停车智慧调度，实现盘活停车资源，缓解城市交通压力。公司的专注与专业在行业内获得了相关权威机构与政府相关单位的认可，并获得了多项专利以及各种国家级认证荣誉资质证书。如今中科智博市场范围已覆盖全球各地，服务于国内国外各个停车领域200多家企业。未来中科智博将加大科技研发，以让城市交通管理更便捷，提升市民出行幸福指数为发展主基调，不断前行，智出新，智匠心。